美人鱼是否真实存在，到现在都还是个谜。正因如此，人类总是对它们充满着好奇。不过，我们掌握到了一个神秘线索，就在国立台湾博物馆从未对外开放的南门库房，住着2只美人鱼，而且有个人他知道所有美人鱼的秘密。 他是国立台湾博物馆资深研究员林俊聪，研究制作标本已经30多年，要带我们进入不能告诉大家确切地点的南门库房，拉开帘幕，即将揭开美人鱼的神秘面纱。 大大的头，圆圆的肚子，眼前的标本皮肤黝黑，但左看右看，上看下看，除了尾巴有点像，其他特征实在都难以跟美人鱼画上等号。 看着这个乳根标本，实在让人有一点点难想象，当初它为什么会被形容成美人鱼哦？或许活的乳根看得会比较清楚一点，但是林老师，我们还有机会找得到活的乳根吗？哦，当然是可以啦，当然有，但是数量现在已经非常非常少了。那需要找到它的话，真的需要点运气。 乳根跟美人鱼之间究竟存在着什么样的神秘故事？有一个大自然特别眷顾的地方——东台湾的花莲，听说就住着一只美人鱼，或许可以帮我们解开谜团。 乳根的数量非常的稀少，它甚至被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列入了易危物种。所谓的易危物种啊，它在定义上而言就是快要变成了濒危物种。全世界呢，目前有超过8500种生物被列入了易危物种，乳根就是其中之一。我们现在带大家来看到啊，这里就是花莲的海边，看到了大海，距离美人鱼的家应该就不远了吧？听说这里啊，就住了一只美人鱼哦。 不过呢，它确切的位置在哪里，我们就要来找找看。但是帮忙吗？对对对，请问你知道美人鱼住在哪里吗？知道啊，你往前面直走，看到手扶梯上去第一层，就会看到它喽。太好了，太好了，我要去美人鱼的家了，走。你看，圆滚滚的身材是不是萌萌的，超级可爱呢？不过啊，你有没有发现有个地方好像有些怪怪的？还记得吗？我们在博物馆里看到的标本，它的尾巴是一个分叉的 Y 字形，可是呢，现在水族箱里它的尾巴却是一个圆弧的扇形，这到底是为什么呢？这样的问题就要请海王子来为我们解答喽。这个问题啊问得非常的棒。我猜啊，你在博物馆那边看到的标本啊是芦梗，你在这里看到呢叫做海牛，它们是不一样的。对，如果从分类学的角度来看的话，它们都是同属于海牛目底下的动物，一个叫做芦梗科，一个叫做海牛科。而这2个最大区别，除了你刚讲以外，再来就是它的牙齿。像芦梗呢，它有门牙；海牛呢是没有门牙的。我们没找到乳根，反而找到了它的近亲。 海牛也曾经被当作美人鱼，到底是为什么呢？问号越来越多了，恐怕还是得找到乳根才能得到解答。就我们今天的观察，似乎乳梗的尾巴形状会更像美人鱼一些呢。既然我们今天已经带大家看到海牛了，那么海王子可不可以请你告诉我，我在哪里可以找得到乳梗呢？据我所知，芦梗它的分布范围啊，大约都在东南亚，比如说像菲律宾啊、马来西亚、印尼啊这些地方。但是呢，如果你真的要看比较容易看到的话，我知道有一个地方在哪里？哇，既然在日本可以看得到乳梗的话，那我们事不宜迟，就赶快出发吧。得到下一个线索，我们动身前往日本，似乎离答案越来越近了。
本3重现的鸟语水族馆，传说中的美人鱼如更就在里面等待着我们。它会是我们想象中的那副模样吗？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知道答案了。美人鱼，我们来喽！波光粼粼的神秘王国，住着各种悠游水中的生物，他们创造了一个奇幻世界，而我们要找的美人鱼就在里头。眼前的生物身体像是个大橄榄核，光滑的暗灰色皮肤，就像人类一样有毛细孔跟稀疏体毛。它会是我们要找的主角如更吗？如更有门牙，海牛没有。睁大眼睛仔细看，要看到它们的牙齿实在有点难。沿着头部往后找线索，一看到 Y 型尾巴，我们找到了，最好解答。这只乳更叫做 Serena， 来自菲律宾。1987年被送到这里的时候，年约1岁。如今把鸟语水族馆当家，已经迈入第32年。我们造访时刚好碰上他的吃饭时间，不想见客低头猛嚼，却也让我们看见他可爱的另一面。ジュゴンの餌はロメインレタス、アマモ、そういったものをあげてます。1日4回ぐらい、35キロぐらいの餌をあげています。说话的是 Serena 的好朋友村上龙，他是专职照顾如更的饲育員。で、こっちにあるのがアマモという海藻です。この海藻の特にですね、根っこの方には、ゴミが引っかかりやすくてですね、ビニールの紐や中には釣り針なんかも入っていまして、それがジュゴンの口に入らないように、金属探知機やあとは人の目でゴミが入ってないか毎日チェックしてから餌をあげています。Serena 就像鱼缸中的老大，小鱼总爱在他身边绕来绕去凑热闹，但他始终老神在在。原来是因为如更的眼珠漆黑小巧，视力不算太好，但他们的听力可是一流。虽然没有外耳壳，透过小小的耳孔就能掌握周遭的环境变化。心情好的时候 ，Serena 还会高歌一曲。このジュゴンの音はですね、ジュゴンが楽しい時や、あとはお腹が減った時によく鳴きます。ピヨピヨとかピーって音で、ジュゴンは鳴きます。哦，所以我们说传说那个美人鱼唱歌很好听是真的，因为真实的如更会发出很奇特的一个叫声哦。奇特的啾啾声，就像是小鸟的叫声。其实啊，无论是在西方的神话，或者是东方的传说故事里面，都曾经有过类似美人鱼这样的传奇生物。像是啊，我们中国的《山海经》最早就曾经提过有所谓的鲛人，是人的头，然后鱼的身体。那后来在《搜神记》里面，甚至去形容说啊，这个鲛人只要他们哭的时候，眼泪会变成珍珠哦，非常有趣。不晓得在日本有没有类似这样的传说故事啊？日本にもジュゴンの伝説がありまして。沖縄の方で、ジュゴンが村人たちの網にかかってしまった時、ジュゴンがですね、海の秘密を教えるから、このまま海に逃がしてほしいというふうにお願いしたという話で、その、海の秘密というのが、明日津波が来るから、山の上の方に避難しなさいというような話で、信じた、村人たちは救われるんですけども。为什么如更它会被称为美人鱼啊？ジュゴンが人魚と言われる、説はですねいろいろあるんですけども、一つにはですねジュゴンのおっぱいが脇の付け根についています。でそれを、ジュゴンの子供がお乳を飲む時抱えているような姿になるので。流传1000年的美人鱼之谜终于获得解答，大家想象一下。
这是现实中的美人鱼如艮用肺呼吸，平均每6分钟就得浮出水面，最长不超过8分钟。换气时，大量海草披挂在身上，趁着昏暗的朦胧月色，远远看真的就像长发披肩。在水族馆的照顾下，让美人鱼不再只是传说，但反观野生如艮却饱受死亡威胁。15年前，日本曾有过一起如艮抢救行动，有位海洋哺乳类生物学家当年就参与了这场救援任务。循着当时留下的线索，我们来到了日本国立科学博物馆，位在茨城县的竹波研究中心。堆满书籍跟研究报告的办公室里，有个人正全神贯注在做研究。ジュゴンという種類が地球上から消える日っていうのはそんなに差し迫ってはいないと思いますが、少なくとも沖縄のジュゴンはもう多分風前の灯火。山田格博士打开电脑资料夹里的这个档案，发生在2003年的熊本海滩。他们没能从死神手中抢回如艮的宝贵生命，反而还看到惊人画面。で、梅草は消化できるけれど、海藻は消化できない。だからお腹すくから食べますよね。だから胃はパチンパチンになってるけれど消化できないので、まあ死んでしまう。是谁杀了如艮？答案似乎逐渐浮出水面。海草の生えているところっていうのは海の浅い底で太陽の光が十分に当たるところで、しかもまあ少し水がきれいでなければいけないし、という環境がだんだん失われてきていて、ジュゴンが食べるものがない。珍贵的库房重地收藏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标本，而眼前的如艮骨骼已经超过140年历史，能够让我们清楚了解如艮为了求生存经历哪些演变。如艮跟人类一样拥有10根指头，但2只前脚为了适应海中生活，已经演变成鳍肢。能够帮助它们维持身体平衡，控制在水中的方向，而它们的牙齿更藏着身世之谜。象の歯は、どっちかな。我々の歯は子供の頃抜けて大人の歯が生えてくる。で、彼らの歯は、後ろから前の歯が抜けて後ろの歯が生えてきて、歯がどんどん前へ前へ押してくるというふうになります。水平置換というね。山田格谈的这个标本来自澳大利亚，而另外一个收藏柜静静躺着从冲绳搜集而来的如艮骨骼。尽管残缺不全，山田格依旧小心收藏。透过这些骨骼，山田格在2002年完成如艮分析报告，像是如艮的族谱，清楚记载不同栖地的如艮 DNA。如艮分布广泛，大多生活在热带与亚热带海域。在太平洋地区，包括印尼、马来西亚、巴布亚纽几内亚等，往南延伸到澳洲南部邻近海域。另外，在日本冲绳甚至台湾，都曾见过它们的活动身影。研究过程中，山田格就曾经造访过台湾。博物館の方はですね、確かね、毛皮剥製の皮から取ろうとしたんですけど、それはダメでした。で、代わりに歯から取ったということで、古い皮膚にいろんな薬物を使うので DNA はどうもダメになることが多いらしいんですね。
虽然抽取结果不尽理想，但当年那一趟台湾行，让山田阁推测，很久很久以前的福尔摩沙曾经是儒艮的家。多分台湾にはこう定着して住んでいるルゴンはいなかったんだろうなとちょっと思うんですが、ただしそのケンティンの南海草が生えるところっていうのは多分あるんですよね。だからそこら辺にはうんと昔はもしかしたらジョンがいたのかもしれない。曾经栖息在台湾的儒艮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台湾现在只剩下2只儒艮标本，它们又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故事呢？我们掌握到重要线索，有个地方里头收藏了一本珍贵的书，保留着他们曾经在台悠游的记录，或许能够带领我们找出端倪。